所以我们拍手方法不一样。一、三、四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一。啊哎、欸，你们要坚持住，从头到尾要拍哦。因为最尴尬的情况是什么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。这种尴尬，这种情况很尴尬，好，不要停下来，辛苦一下，准备好，三、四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一、二、三。微风轻轻地从脸庞吹过，阳光正热烈放松，懒洋洋的我，现在一切都要慢动作。曾经有一种热热的幽默，在某个春天午后，有个人在我脸上留下秋天的叶落。忘了什么时候我已经风景来陪我，只好出去走走。下着烈日想要变成小狗，躺在马路上享受暖洋洋的梦。下着烈日一大片的天空，总有个角落正在发生好事哟。吹过阳光正热烈放松，懒洋洋的我，现在一切都要慢动作。曾经有一种热热的幽默，在某个春天午后，有个人在我脸上留下秋天的叶落。忘了什么时候，我也记不得，不该是小时候。想找一些什么风景来陪我，只好出去走走。小城里日寒，想要变成小狗，躺在马路上享受暖洋洋的梦。一大片的天空，总有个角落正在发生好事哟。一直走，能看到底有没有所谓的尽头。一直走，才发现迷路的尽头什么都没有。小城里好事发生，耶、yeah, ！谢谢你们，我们是万福，不过这不是最后一首歌了，耶！风轻轻地从脸庞吹过，阳光正热烈放松，痒痒的我，现在一切都要慢动作。曾经有一种热热的幽默，在某个春天午后，有个人在我脸上留下秋天，秋天，秋天的叶落。谢谢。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就是要看现场。